有些人对生活是不知道你们下一步是想把更多的精力花在纠缠上，还是花在改变上？你们自己想吧。来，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真情六十秒。来，请关门。三个月的恋爱，一年的婚姻，在今天的节目现场，大家能够感受到的这段婚姻，大概已显示出了死气沉沉。可能他们是生活的典型，但是在生活里面，如他们这样婚姻的还有很多。又有多少的人有勇气说，我把它说出来，我希望调整。就在一起，来嘛来嘛来嘛，站中间吧。这个复合的态度很有意思啊，观众先是一声叹息，然后是掌声。那声叹息是真实的，那个掌声也是真实的。这是我们大概对婚姻，叫中国人对婚的一种真实的写照。散了好可惜，可是日子又过得这么不好，你们把日子过好点，让大家掌声变得就是祝福，而不再有那声叹息吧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
来，小伙子过来，给我。对，你给他，谢谢啊。好，走吧。来吧，有什么话要跟妻子说吗，先生？以后我每天回家多陪你说说话，多照顾你，多帮你做一些家务。平时没事我带你出去逛逛街，旅旅游什么的。哎呦，你就说一句你爱他，我看你说得出来吗？我爱你，老婆。来吧，来吧，啊！人家没有什么过高的要求，没有过高的奢望，对人好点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